古来工业风的屋子你有看过吗？贱卖888000。哦，兄弟们，今天人在古来。如果、你们有一点钱啊，想要古来住到舒服的话，这个公寓啊，这个田字屋啊，我要特别介绍，是因为它的外观真的不一样，大受好评。这样的地方是，它是34×65，它属于比较宽的屋子，所以你看每个房间比较宽。此外，你看它外观的特色，看到吗？它是属于工业风的田字屋，住到舒服的话，你们一定要有一个很好的那个方向。旁边地是向东，然后它的方向是 unblock view 正南。你不是面对屋子的，你是面对一个绿色花园，大草啦，不是花园，大草啦。红砖配混凝土，工业风设计不会土，走进来时不会觉得很热，因为你的邻居帮你顶掉洗澡了，而且已经做好凉棚了，所以你站在旁边的土地只会感受到健康的阳光，早上的阳光啦。哇，你看好像我的脸粗粗的，然后毛孔大大的哇，一进来真的是感受到很舒服哦。地上是搭配工业风的灰色瓷砖，这种很难肮脏，因为你不知道哪里肮脏然后饭厅是有 sliding door 去到外面的，这个屋主可能吃饱后绕个摩托就走了OK， 注意左边这个天井是发展商原装的它弥补了室内的采光，导致你早上是不用开灯的。买房子过后最烦恼的就是装修钱，买这间屋子已经帮你省下差不多10多万的装修钱了。哇，很特别，房间是要走楼梯上的，你看亮不亮？ OK， 这里是有4个大房4间浴室，它的每间房间让我意外感觉很大，后来才发现是它中厅牺牲了，变小了这一款房子啊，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它的屋顶后面高度正常，它前面的高度不正常，导致主人房的天花板高到不正常。这个是好事来的，墙壁都是工业风格，走出去这个阳台配上这个风景，可以让你瞬间放松，逃避一下烦恼哇，有浴缸咧，每次看到半独立才有浴缸，那里田置物就有了。这里呢，我有脚头间有空的单位，你们有兴趣要买的话，我会一起带你们看。